可惜左塞加的过多，这一杆直接送上了7分大礼。 绝了！在解球的同时，力度也堪称完美。母球紧贴黑球，不给塞尔比丝毫机会。比赛进入最白热化阶段，丁俊晖距离被超分仅差一套红彩。一旦塞尔比率先进入赛点，那瞬间的压力将令人窒息。 幸运的是，母球经过8米的距离后，不偏不倚地葬于绿球之后，这一完美的反复瞬间抢回了防守主动权。